甭管东方西方，大家对碳烤的热爱好像还挺一致。但不同的是，我们喜欢把这份烟火气穿在串上，看油星在火间狂飙，辛辣跟随热气舞动，香气已通过鼻腔发出邀请。就让我顺着延绵的思路，把最真诚的东方味道带给您尝尝。东方味道，丝路情场，7月21日起，每周五晚7:30，中餐厅。